我们的自己的选民受到欺负，我们一定要站出来，无法接受，我们真的无法接受，我们也真的无法接受哦。你所谓的名嘴公器，你就是用你所谓的媒体公器糟蹋一个手无寸铁的老百姓，无法接受这种事情。所以这是我们今天我们年轻的这些选民，也是年轻的这些支持者，也是我们这些议员参选站出来最大的动力。谢谢大家。今天我来呢，也是希望大家不要再让这些什么名嘴来治国来干政，网军的侧翼都是靠这些名嘴 来打嘛。那其实真正我们人民需要的东西，我们人民自己知道，不要再用这种吐口水战挖人家祖宗十八代的方式来干政，这个对我们人民来说一点帮助都没有。真正人民的需要我们自己都知道，所以不要再用这种侧翼的手段去干扰我们台湾的未来，我们的前途。我们都是爱台湾的，希望台湾可以用力，可以进步往前走，不要再被蓝绿二斗拖累，然后再被背上很多的包袱。谢谢。